混沌处世乱困意，盘古论道辟天地，太平盛世间惊奇，周王武道会乾坤，人心会煽动利益，正邪相争不量力，妖魔捉十万名冤，自压出世人中仙。争斗斗邪于阵，风风雨雨千年困，生生世世缘未了，世世生生现轮回，纷纷扰扰扰尘世，山山个个瞬念间，真真假假魔与道，悠悠爱爱终难见。死生世间，幻影如烟，乾坤日月，风雨雷电，时间是线，天意如剑，千古流转，封神定业，正义的剑能辨忠奸，呼风唤雨，法力无边，死神是线，时钟是剑，千古流转，封神定业。天元太爷今世主兵，为护师徒保和山金，花衣绣裙衣冠齐肩，青龙左列白虎右兵，飞天起火神奇威雷，上下太极周边四围，翻天倒下海飞山吹，六龙鼓掌令下树追。混沌处世乱困意，盘古论道辟天地，太平盛世间惊奇，周王武道会乾坤，人心会煽动利益，正邪相争不量力，妖魔捉十万名冤，自压出世人中仙。死神是仙，幻影如烟，乾坤日月，风雨雷电，时间是仙，天意如剑，千古流转，封神定业。笑死人了！这男人会生蛋吗？别说是女人了，只有母鸡呀才会孵蛋。没错，双二姑娘，你说的对。既然你知道男人不能孵蛋，只有母鸡才会下蛋孵蛋，那么我请问你，又如何会有公鸡蛋呢？这，我们女儿脑筋聪明，已经远超过她的四位爹爹了。是啊，是啊，是啊。对对对，没想到杨戬这小子脑瓜子更好使，愣是把这个难题给破解出来了。太好了，太好了，丫头，现在没什么好说的了吧？对啊，死丫头，你这个臭丫头，既然我们已经把你这个难题给破解了，你答应我们的事情总该兑现了吧？哎，对啊。我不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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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不管怎么样，你们都要给我变出一个公鸡蛋来。双儿姑娘，你真是太无理取闹了。你既然知道公鸡不能下蛋，那我们如何又给你变出个公鸡蛋来呢？这关你什么事啊？这当然关我的事，因为四位将军已经答应过我，只要我破解了这个谜题，四位将军会给我一个大大的奖赏。对，不错，双儿，你要嫁的这位夫君他很聪明，爹爹很是开心呐。 是啊是啊。哎，将军，你刚才说什么？哎，你不是要跟我要奖赏吗？我要给你的奖赏就是我的宝。
双儿。怎么是你啊？怎么，你真的要嫁给杨戬吗？我不会嫁给杨戬的，我绝对不会嫁给杨戬的。哦，为什么？因为我根本就不喜欢杨戬。原来是这样啊！嗨，害我白担心半天。哎呦，好了好了，别哭了。可是魔家四将要你嫁给杨戬，你又能怎么样呢？我还能怎么样？如果他们硬要逼我，我就……你怎么样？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双儿，我有办法。你有办法？是什么办法啊？怎么样？我愿意去做。真是气死我了，气死我了！哎呀，枉费我们如此疼她爱她，没想到这个死丫头，哎，脾气这么暴躁。还不是大哥二哥把她给惯的呀？哎，什么就我们两个？你们两个难道没惯她？喂喂喂喂喂喂！你们三个扯来扯去的，别把我扯进去啊！哼，老四，你说的这叫什么混账话呀？啊，我们魔家四将那本来就是一体呀！就是啊，什么叫不要把你扯进来？就是，你要不服气的话，我们再来打。不，来呀，谁怕谁啊？来呀！来，大家都是自家兄弟啊，有什么好吵的？因为这件事情，到现在都没完没了的。就是嘛，老四，你说你这一天到晚总想着跟我争吵，有什么意思啊？哼，这，你要是能把那个姬发杀了，这事不就一了百了了吗？就是，你以为我杀不了他是吧？啊？我看不行。哎，老四，就凭你，真的可以？这。我就知道你们三个看不起我，我告诉你们，我老四有的是办法，我有的是手段。嘿，我只要让花虎雕吸了我的血，花虎雕的功力就会倍增，杀一个区区姬发简直就是易如反掌，小菜一碟。对呀，老四，你怎么不快做呢？哎，老四，咱们这里只有你有这个本事，快为花虎雕喝血，让他把姬发咬死。最好呢，把我的四弦琵琶给拿回来啊！对，啊，这会儿你们知道求我了，你们也有求我的时候啊！为了我的宝贝女儿双儿，为了我们几个的幸福生活，我就牺牲一次，让花虎雕吸我的血，把他们一网打尽。好，就等我的好消息吧。看见了，看见了，上哥，我看见了。你们看见了？你现在能看见我了？看见是看见了，可是有点模模糊糊的，不太清楚哎。那就好了，没关系的，再过几天你就康复了。谢谢相公。哎呀，夫妻一场，你干嘛还要谢谢我呢？其实你也是因为替我办事，所以才受的伤，应该是我谢谢你才对。哎呦，相公，你怎么能这么说呢？招娣我能够在你的领导指挥下作战，已经非常的开心了。哎呀，我现在只希望我的眼睛能够赶快好起来，相公啊，再让我去上战场。招娣，暂时不会让你再上战场的。我为什么？你一个妇道人家，在外头餐风露宿那么辛苦，为夫啊，于心不忍。哎呦，相公，
你怎么能说这样子的话呢？我以前不是说过吗？夫有千斤担，妻挑五百斤。哎，娘子啊，本来就是要帮助相公的嘛，相公你懂不懂啊？好了，我知道了，但是你要答应我，赶紧把你的眼睛给治好，好不好？好。哎呀哎呀，相公啊，其实咱们不要再说眼睛的问题了。那个二公子啊，他已经很长时间没有消息了。哎，相公啊，你怎么了？这件事真不知道该从何说起。是这样的，二公子他之前败给了一个叫杨戬的人，然后为了双儿姑娘的事气闷在胸，所以现在他病倒了，还躺在床上休息呢。啊，二公子他病倒了？哎呦，不过看得出来二公子他真的很喜欢双双的。对啊，之前让土行孙去暗中查探的时候，发现杨戬跟双儿姑娘他们有说有笑的，这样让二公子他气闷在胸，气得都吐血了。哎呀，相公啊，你听我说啊，这件事情绝对不可能的。凭我跟双儿姑娘同样是女人，而且呢，凭我女人的直觉，双儿她肯定是喜欢二公子，怎么可能会喜欢别的男人呢？招娣，在这儿呢。相公，原来你在这儿啊。哎，相公啊，不如我们就撮合双儿和二公子他们好嘞，这样不但是美满的姻缘一见，说不定还能策动魔家四将投靠我们西岐呢。这果然是个好方法。嗯，怎么我就没想到呢？哎，相公啊，我跟你说啊，相公啊，不如我去安慰二公子，让他不要再伤心了，好不好啊？相公，相公人呢？我在这儿呢。哎，好啊，既然是这样，你去看看他吧。哦，那我去了，相公。嗯。哎，小心点儿，那边才对。那边。对。好。慢点啊。没事没事，没事的，相公啊，我走了。其实招娣说的挺对的，我应该尽快的去会会这魔家四将，一来看看他们有多大的能耐，二来可以想想有什么方法可以促成这桩婚事。究竟是真还是假？住手！快点！要死丫丫！双儿，双儿！怎么会这个样子？我不要你死！我不要你死！你就这样走了，你走两只，可我呢？我每天都在这里想你，念你，吃不下饭，睡不着觉。没过多久，我会跟你一起去阴曹地府的。可是，土行孙告诉我说，你如今已变心，喜欢上了杨戬。双儿，这到底是真的吗？你爱杨戬，难道是因为他打败我吗？情难舍，相思苦。
曾多情思千万里，再回首魂已梦牵的江南，月成霜花影残，望断天涯路，爱恨缠绵随风散。我已经流不尽的眼泪，我已经一病不起，恐怕我也好不起来了。这辈子我即发再也再也见不到你了。见到你，如果见不到你，我就算是死也不会瞑目的。哎，二公子身体还未复原，不可离开啊。三大夫，你不要拦着我，快让开。二公子，你怎么了？我要出去一下。哎，这二公子，你现在的身体还没有康复，你要去哪里？你告诉我。你不要管我，让我去。你是不是打算去找双儿姑娘？李将军，你怎么知道？二公子，你先别着急，我慢慢跟你讲。你现在的身体不适，就算现在去找了双儿姑娘，也无济于事。你放心吧，丞相已经决定和我亲自去找魔家四将。丞相决定和李将军一起去找魔家四将？不错，不仅是我要亲自去看一看魔家四将到底有多厉害，而且丞相已经决定要亲自向魔家四将提亲。李将军，那魔家四将会听丞相的吗？公子放心，丞相是何等人物，他既然说得出，就一定做得到。会不会到时候就知道了。所以你现在一定要好好的养病，千万别辜负了丞相对你的一片心意。哎，怎么样啊，老四？哎呀，这个姜子牙他真是个奇人呐！他对我怎么运用花狐雕，简直是了如指掌啊！还知道破解的方法，真是气死我了呀！哎，这个杀不了姬发，咱们怎么办呢？哎呦喂！杨戬见过四位将军。贤婿，请坐啊！啊，不，四位将军，请听杨戬一言啊。有话但说无妨。我并不知道四位将军当时是怎么想的，但是四位将军把双儿姑娘嫁给杨戬之事恐怕不妥。哎呀，杨戬呐，我们女儿嫁给你那是你的福气呀。 你想想，你才刚出道啊，就有一个如花似玉的美娇娘要嫁给你为妻呀。 你应该感到高兴才对嘛，你个臭小子啊。对呀，我们双儿乖巧伶俐，你又年轻有为，杨戬啊，你就别害羞了，赶紧认我们当岳父不就行了吗？对对对对对，不，四位将军，
杨戬到目前为止还并没有成亲的念头，使命没有完成之前，这个想法想都没有想过，更何况双儿姑娘她心有所属。杨戬啊，国师既然将生杀大权交到我们四个人手上，你要不要听我们的命令啊？这，哎呀，这什么这啊，还那个呢，你到底是服从还是不服从啊？赶紧给个话，快点。既然四位将军有令，杨戬自当服从。嗯，好，既然这样，杨戬听令，你现在就出去，指名道姓要挑战那姬发，只要把姬发给杀了，这样不就可以免除我女儿的后顾之忧了吗？对对对对对，将军，这什么这啊，啊，军令如山啊，由不得你。还有，我告诉你啊，你这次和姬发单打独斗，只许胜，不许败。还有，一定要把他的人头给我带回来，把他当作娶我女儿的聘礼嘛。哎，是吧？真有你，对呀。赶紧推吧，姬发。对吧？二公子，已经好多了吧？哦，多谢丞相。不客气。丞相，禀丞相。啊，三大夫，有什么事吗？李先锋特令我回禀丞相，那杨戬单枪匹马，指名道姓，非让二公子前去应战不可。那哪吒他可有前去应战呢？李先锋已前去应战了，可他根本不理呀，非让二公子前去一决雌雄。好，这事我知道了。这个杨戬真是欺人太甚，我这就去会会他。哎，二公子，你不能去。丞相，我曾经败在杨戬手下，我要在杨戬身上讨回我的颜面，如果丞相不让我去，岂不让天下人笑话我姬发没有胆识？二公子，你说的对，人家都已经指名道姓的到你头上来了，当然要去了。二公子，你别怕，有我陪你去。虽然我的武功没有你们高强，但是摇旗呐喊，没有人能够比上我的嗓门的。必要的时候，我再拿俊美堂的那些胭脂水粉呐、涂到那个杨戬的脸上，让他变成一个豆花，变成个人妖。招娣，你别闹了。二公子，你真去应战，不代表你有胆识，反而你去了，可能就中了他们的诡计。哦。是啊，二公子，更何况你现在有病在身，万万不可前去应战。就由我和李将军去会会这个杨戬吧。啊，相公，你要去会杨戬啊？你别跟我开玩笑哦，杨戬他功夫可好了，我担心你。你担心个什么呀？就算我对付不了他，他也不能拿我怎样。丞相夫人，请你尽管放心，还有我在丞相身边，即使是有什么危险，还有我的七宝玲珑塔。招娣，你就乖乖的听话好不好？你的眼睛还没康复呢，而且现在二公子也才刚刚恢复，我和李将军去就行了，你乖乖守在西伯侯府好不好？走吧。丞相，李将军早日凯旋。哎呀，那是当然的啦，我相公一出马呀，当然会马到成功啦。不对呀，马到成功，不就是说明我马招娣一出马肯定就会成功吗？哎呦，那我还愣在这干什么？去呀，相公。夫人，夫人和二公子还是在这儿静候佳音吧，不要扰乱了丞相的思绪。想不到姬发成了缩头乌龟，不敢出来应战。唉，只是魔家四将要我来攻打西岐，只不过我倒是觉得这西岐的军马确实有可取之处啊。知道就好。请问你是？我是姜子牙。姜子牙？
就是西岐的丞相姜子牙。我除了是西岐的丞相，我还统领三军。怎么了？觉得我不够资格跟你会面吗？啊，不是，我倒没有说过谁够资格谁不够资格，只是我没想到的是，原来西岐的丞相亲自会来见我杨某。那你告诉我，你想见的是谁呀？我要来挑战的是姬发。他只是西伯侯其中的一个儿子而已，如今西岐的丞相站在你的面前，我可以告诉你，如果今天你把我打败的话，西岐可以无条件的向你投降。姜丞相，你此话可是当真？当真。好，那我杨戬就不客气了。大神鞭。你还要继续打吗？不了，真没想到姜丞相的武功如此高强，我杨戬甘拜下风。好，你今天败在我的手上并不冤枉，不过我今天来是想要见见魔家四将的。姜丞相，你要见魔家四将？魔家四将来也。原来你们四个就是魔家四将。没错，姜子牙，没想到你竟然这么年轻，真是出乎我们魔家四将的意料之外呀。当你们真正知道我姜子牙后，就不会说我年轻了。先不要管我是年轻还是老，快告诉我，你们四个鬼鬼祟祟的跟在杨戬的背后到底想干嘛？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四个居然偷偷地跟着我。既然被你发现了，那我也没什么话可说了啊。其实你也没什么了不起的。不错，但我们听说那个姬发不能出来应战了啊，只有你姜子牙来了。我们都以为姜子牙是个老头子，没想到竟然是个毛头小子。好了好了，杨戬呐，这没你事了，你可以回去了，回去了。再会。你们四个都不要被我的外表所迷惑了。我之前听说魔家四将有多厉害，没想到你们四个都是草包啊，做事都不经大脑的。这你这说的是什么话呀？你你们管我说什么呀？反正今天来我是有事想找你们谈谈的。哼，先不用谈，你先把我的混元伞还给我，咱们什么都好商量。哎，对对对对对，还有我的四弦琵琶，你要是还给我们的话，我们以前的账呢，那就一笔勾销了啊。嗯，好，想让我把东西还给你们，没问题。但是反过来，你们也要答应我一个条件。喂喂喂喂喂，姜子牙，你有没有搞错啊？你还我们东西那是天经地义，还跟我们讲条件啊？我倒想听听什么条件。把你身上花狐貂的解药给我。你只要你把花狐貂的解药给我，我就愿意把你们的东西还给你们。哎，老四老四，赶紧解药给他，解药给他。对啊，老四，给他吧。啊，我这完全是为了你们俩。哎，这就好了。好了，解药在此。哎，谢谢。这花狐貂的解药呢，我已经给你了。嗯，你事先答应我们的事呢，赶紧办了吧。对呀，对对对对，好。我的混元伞终于回来了，我的宝贝也终于回来了，你可知道我有多想你啊？这不都是我的功劳吗？是啊。
俗话说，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啊，我的宝贝儿终于回来了。嗯啊，好了吗？现在我的条件可以说了吧？哎，等等，你不用说了。我们四个人听说你姜子牙有通天的本领，可是我们魔家四将就是不信。嗯，现在我们已经拿回我们的法宝了。我看你姜子牙未必打得过我们魔家四将。嗯，好，既然你们魔家四将愿意跟我比试，我也愿意接受。等到我赢了你们之后，再跟你们谈谈我的条件。哎，你还想打赢我们魔家四将？你还真是大言不惭啊！不用跟他废话了，那就开始吧，就。嗯，那好。既然江丞相有如此美意，我们魔家四将怎么能辜负江丞相呢？嗯，摆阵！哎，快！哎，等等，姜子牙，我看你手无寸铁的，怎么和我们魔家四将打斗啊？是啊，有这个必要吗？姜子牙，你别这么看不起人，你可知道我们魔家四将的法宝那可是厉害无比。你竟然想空手向我们挑战，啊，我明白了，都说你神机妙算，你不会是早就算好了吧？要等我们将你打败以后，你好以此为借口说我们欺负你，简直是岂有此理。好吧。就一把破扇子，可别小看了这把扇子。要是等一会儿你们败在这把扇子底下，可千万别怪我。你姜子牙，你竟然口出狂言。好，既然这样，我让你尝尝我青云剑火的厉害。等等，你让我来。我姬发发誓，如果我姬发，以后再无悔霜儿。啊！我不准你胡说。霜儿，我愿意娶你。是真的吗？嗯，真的，我说的是真话。永远都是最敬佩的爹爹，双儿此
先生，不能再陪伴你们了。吉芳，双儿先走一步了。虽然此生不能跟你结为夫妻，但是如果有来生，我真的好希望，好希望我能跟你在一起，结成祸福相依、日夜相伴的夫妻。希望我这样做能够给大家都带来好结果。小瞧我们魔家四将。魔家四将果然有一套，只是我现在还没看出你们魔家四将不管是法术以及武功到底有何过人之处呢。你说什么？老二、老三、老四，我们四个人联手，我就不相信打不败一个小小的姜子牙。魔家四将，这次你们输了吧？姜子牙，现在说胜负还为时尚早吧？让你尝尝我花狐雕的厉害！花虎雕，快回来！花虎雕，快回来啊！喂喂，老三，这下完蛋了，你的花虎雕被姜子牙控制了，不听你的命令了。是是，花虎雕啊，花虎雕，你胡乱伤人，残害那么多无辜的性命，看来我今天真的是饶不得你了。哎，等，老三。江丞相啊，江丞相，我求求你放了我的花狐雕，你放他一条生路好不好？花狐雕自从出世以来，就跟我相依为命，一直到现在。我视他为我的亲生孩子，他现在的所作所为，全部都是我所使的。江丞相，你就高抬贵手，放了他吧。我保证他以后再也不会祸害他人了，我求求你了。老四，先起来，起来，起来。老四，起来吧。江丞相，我也替我家老四求求你了，你快将花狐雕还给我家老四吧。
对，江丞相，我也求求你，你怎么处置我们都行，但是这花狐貂是我们家老四看作比生命还重要的东西，你千万不要伤害花狐貂啊，你就把它还给我们家老四吧。江丞相，我也求你了。大哥、二哥、三哥，平时我为了争天下第一给你们吵得死去活来，没想到在这个关键的时刻，你们竟然为了我的花狐貂去求姜子牙，我真是太感动了，我都不知道说什么好了。哎呀，老四啊，谁让我们是亲兄弟的，我们本来就是应该要互相帮助的嘛。大哥，你说的对，咱们以前虽然经常为一件小事争得面红耳赤，但是无论如何，咱们毕竟是一奶同胞的亲兄弟嘛。亲兄弟啊，亲兄弟，我的花狐貂啊。你们都说完了吗？魔力兽，看好了。不要！你们四个是好兄弟，让我感觉到你们如此相亲相爱，互相扶持。我知道你们并不是什么坏人，所以我决定了把这个花狐貂还给你。但是你必须答应我一件事情，永远不能再用花狐貂出来残害别人了。江丞相，你放心，我以后绝对不会让这花狐貂再胡乱伤人了。江丞相啊，我对。那好吧，那现在你们四位应该承认你们输了吧。我们输了，愿赌服输。江丞相，既然我们已经败下阵来，你有什么吩咐尽管安排，我们魔家四将一定会帮忙的。对，一切听从丞相安排。是。好，说真的，我的确是有件事情需要你们四位帮我去做。苏将军，苏将军，杨戬出事了，双姑娘出现了一些状况，你们赶紧回去看看吧。好，快！